如果你在10月底之后，尤其是11月开始有成绩的计划，那这期视频请一个字都别跳过，因为机场的安全条例又要迎来大幅调整。我知道，每次听到变动，大家都很烦，觉得不就是那些老规矩吗？但这一次性质完全不一样。以前我们过安检带错东西，顶多被安检员翻个底朝天，当着你的面把高级面霜或刚买的纪念品丢进那个透明的大垃圾桶里。你心疼，你无奈，但也只是丢了个物品。可是从10月31日之后，情况变了，重点不再是没收，而是罚款。你没听错，就是罚款。你辛辛苦苦排队，好不容易到了安检口，结果手提行李里一个不该出现的小玩意儿被安检员当场开罚单，这笔钱可能是几百甚至上千，简直就是花钱买醉，受耽误时间不说，还要白白损失一笔钱。旅行还没开始，心情就先跌到谷底。为什么会突然变得这么严格？我了解到的情况是，现在全球机场的安检压力非常大，航班量在恢复，但安检人手与效率跟不上。拖慢安检速度的，正是大家手提行李里的各类违禁物。安检员每发现一个，就要停下来开包、检查、解释、处理，后面的人就得干等着。所以，为了以罚代教来提升效率，这套罚款机制会被严格执行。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容易中招？今天我紧急汇总了7样从10月31日之后你手提行李里绝对不能有的小物件。这些东西很多以前属于模糊地带，但现在都会变成让你花冤枉钱的陷阱。在正文开始之前，如果你也经常出差旅行，或者想让生活更高效、更省钱、更聪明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这样，我每次分享这种帮你避坑省钱的实用干货，你都不会错过。好了，我们一个一个看这7个罚款陷阱到底是什么。第一个陷阱，伪装成固体的液体。先说最容易中招的那些看起来像固体，其实被视为液体的东西。你可能会说，液体我懂啊，100毫升，装透明袋子里。老规矩。没错，但问题在于，很多人对液体的定义有误，别以为只有矿泉水、饮料、化妆水才算液体，大错特错。在安检的 X 光机下，所有无法保持固定形状的胶状、膏状、半流体，统统按液体处理。此次11月的新规就是严打这些擦边球。举几个例子，看看你的包里是不是常有。1. 各类酱料与调味品，比如旅行买的当地辣酱、果酱、蜂蜜，或者妈妈装给你的一小罐牛肉酱，很多人觉得这是食物，不是化妆品，就随手塞包里。抱歉，从10月31日起，只要容器超过100毫升，被查到就罚款。安检不会听你解释，这只是吃的，在他们眼里跟一瓶洗发水没有区别。2. 花生酱与奶油，你习惯带小罐花生酱在飞机上抹面包，或刚买了坚果酱带回家，它们是膏状，对吧？在规则里就是100%的液体。3. 酸奶与布丁，超多人中招。机场便利店买的酸奶想带上飞机喝，以前可能让你当场喝掉或扔掉，现在不行了。安检前区域购买的半流体全部按液体算。4. 牙膏，老生常谈，但依旧有人带120克、150克的家庭装，你觉得没多少了，都扁了。对不起，安检看的是包装标称容量，只要标注超过100毫升或100克，就算里面只剩一点也不行。以前顶多当场丢弃，11月起更可能认定为明知故犯。牙膏、酱料太常见，你还带，等于没把规定当回事，所以直接罚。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所有吃的、酱状、膏状，只要有一丝犹豫，它是否算液体，就只有一个选择：托运。如果非要手提，比如牙膏，请务必买旅行装，包装上明确写着50毫升或30克这种才稳妥，千万别抱侥幸心理，别想塞包底或者求情。11月之后，这份情会变成你口袋里的真金白银。第二个陷阱，数量超标的充电宝。这东西每个人都有，甚至不止一个。充电宝，大家知道充电宝必须随身，不可托运，这没错，因为货仓自燃，后果严重。但很多人不知道，
随身携带也有严格数量和容量限制。以前你带3、4个，只要总能量不超标，安检员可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最多让你单独过 X 光。但11月的新规盯的就是数量。如今手机、平板、耳机、相机都要充电，很多人电量焦虑，包里塞满充电宝。新的法典在于，多数规定统一为每人随身携带的充电宝不得超过2个，对，最多2个，且每个额定能量不得超过100瓦时 W。若超过100瓦时，但不超过160瓦时，必须提前向航空公司报备并获批，且通常仅限携带1个。超过160瓦时的，对不起，连机都登不了。最大陷阱有2点：一是数量超标，比如你替朋友带1个，加上你自己的2个等于3个，被抓就罚。2是标识不清，这最冤，老款或赠品，外壳字迹磨损，看不清额定毫安时或瓦时，在安检眼里，这就是3无隐患。以前也许没收，11月开始更可能直接罚，因为你携带了无法核实参数的风险品。对策：一、出发前自检，只带1、2个主力充电宝。现在很多2万毫安的，通常在100瓦时以内，足够用了。2、检查标识，外壳上必须清楚印有额定容量与瓦时，如20000 mAh 除以74瓦时。若磨损看不清，拜托别带换新，别为省1个充电宝的钱被罚几百。3、瓦时换算，若指标 match 没有忘，安检员会按电压换算。记住，充电宝是火灾隐患，监管只会更严，别多带，也别带来路不明的。第3个陷阱，特定类型的打火机与火柴。很多吸烟者会中招，就算你不抽烟，也可能因纪念品踩雷。许多人以为打火机一律不能带，这只对了一半。很多机场允许随身携带1个普通打火机、非防风或1小盒安全火柴，注意是放在口袋里，过安检时主动拿出来给安检员看，并且全程自管，不能放在手提行李里，更不能托运。但到了11月，这一条变得极度严格，罚款力度也大。罚点主要有：一、任何形式的托运或藏匿，哪怕是空的，放托运行李或藏在手提行李角落，被 X 光扫出来就被视为藏匿火源，定性更重，罚得更狠。2、违规类型：防风、蓝焰、打火机、打火机油、绝对易燃液体、手提托运都不行，各类创意伪装打火机、钥匙扣、口红、手办造型等，以及万次火柴、金属壳、虚加油。从10月31日起，对火种的态度是零容忍。你带1个钥匙扣，打火机被查，安检不会听你解释，不知道这也是打火机，会直接认定你试图携带违禁品并罚款。对策：一、若非带不可，只带最普通的一次性塑料打火机。过检时主动掏出口袋放托盘，全程自保管。2、不吸烟者，检查所有钥匙扣与纪念品，确保无点火功能。3、最稳的办法，不带。多数机场过检后吸烟室都有点火装置，没必要冒险。第4个陷阱，无法开机的电子设备。这是11月后严查的重灾区。任何无法开机的电子设备，我们出门常带笔记本、平板、Kindle、相机，规则是这些要单独拿出来过 X 光。以前安检员可能抽查让你开机，看见桌面就放行，若没电，或许给你做个拭子爆炸物检测也能过去。现在不一样了，安检有理由怀疑无法开机的设备内部可能被改造为危险品。X 光只能看到电池与电路板，无法100%确认是否功能正常。因此，一旦要求你开机，而你开不了，他们有权： 1. 拒绝该设备登机； 2. 更严重的，对你罚款理由是携带无法核实安全性的电子设备，干扰安检并增加风险。想象下，你要去见大客户，电脑里是准备3个月的方案，在安检口电脑没电，开不了机，被告知不能带，还要罚，你总不能把电脑扔了吧？对策： 1. 出发前1晚把要带的电子设备全部充满电。 2. 充电器务必随身，不要托运。
若在机场等久了，电量见底，登机口附近找插座补几分钟，保证能量平。3. 携带合规充电宝，呼应第2点，以便在安检前给设备续命开机。别偷懒，安检只看事实，开不了机等于大麻烦。第5个陷阱，超量或未申报的粉末。这个在亚洲航线查得尤其严。粉末曾是模糊地带，如今被当作新型液体管理。蛋白粉、婴儿奶粉、中药粉、香料粉、五香粉、辣椒粉以及化妆用散粉、爽身粉，过去很多人觉得又不是液体，随便带。安检部门发现，大量粉末在 X 光下与液体成像相似，会干扰判读，而且某些危险品可伪装成粉末。美国、澳大利亚、欧盟早已实施粉末限制，从11月起，更多机场将罚款化。核心规则：对手提行李中的粉末实施总量限制，一般参照美国标准为350毫升，按体积算，不是克重，350毫升大概就一罐普通可乐的体积。你若带一大罐蛋白粉明显超量，或多包中药粉累计超量，以前可能拆检、试纸检测费时。11月起，只要超标且你未主动申报，被抓就罚。最大坑是婴儿奶粉，它可豁免350毫升限制，但前提是：1. 有婴儿随行； 2. 过检前主动拿出来并说明； 3. 安检有权要求你开封、试冲等，以证明确为奶粉。若你为了省事把奶粉埋包里，被 X 光扫出，容易被认定为规避检查，罚单就不远了。对策：1. 非必要粉末一律托运，蛋白粉、调料粉、中药粉请打包进托运行李。2. 必须手提的，如奶粉、药用粉末，过检前就拿在手上，并主动说明婴儿奶粉、处方粉末，配合检查。3. 化妆品随身，那小盒散粉问题不大，远小于350毫升，但若你代购带了10盒，也要慎重。第6个陷阱，有争议的随身小工具。很多人糊里糊涂就带了，你觉得这又不是刀，安检却认为这就是武器。11月新规对这类擦边物零容忍，并附加罚款。以前查到没收就算了，现在容易被解读为你在试探边界。清单请自查你的随身小包与钥匙扣。1. 多功能工具刀、卡片刀，哪怕迷你瑞士军刀，只有一个小剪刀或小刀片也不行。做成信用卡的卡片刀，只要有刃就罚。2. 开瓶器，专业红酒开瓶器上那圈割锡纸的小锯齿属于刀刃。3. 金属指甲锉，尖端锋利或本体坚硬，可当锥子使用的，也易被判定违规。4. 各类防身用品，防狼喷雾、高压加刺激性液体、绝对违禁、带尖刺的戒指、战术笔等，安检视为攻击性器具。罚点在侥幸心理，很多人说我上次带了也没事啊，上次不代表这次。11月后，安检既要安全也要效率，你这一件小工具会迫使整条传送带停下，开包、取证、教育、开罚，耽误几十人，所以必须重罚以示警示。对策：1. 彻底清包，出发前1天，把手提包、双肩包、所有夹层与小口袋全掏空。2. 检查钥匙扣，看看是否挂了纪念品小刀或多功能工具。3. 指甲刀，普通不带尖锐刀尖的指甲刀多半可带，但若你要去的机场特别严格，建议也托运，稳妥起见。第7个陷阱，超量的免洗洗手液与消毒湿巾。这是疫情后新出现的问题，也是10月31日后重点关注项。大家习惯随身带酒精免洗洗手液或消毒喷雾。湿巾里面坑很大。罚点1：酒精浓度超标，免洗洗手液与喷雾主要成分是酒精、易燃，请看瓶身标注。若酒精含量超过70%，对不起，手提与托运都不行。低于或等于70%可以随身，但必须遵守液体规则，单瓶小于等于100毫升，并放入透明袋。罚点2：消毒湿巾，别以为湿巾是固体，它浸满液体，若包装明示高浓度酒精、易燃，也可能被视为危险品。
带一大包家庭装几百抽的，易被判定为超量液体，尤其封口不严，渗液更麻烦。疫情期间可能宽容些，如今回归严格标准。你要是带着一瓶300毫升的高浓度酒精喷雾 ，X 光一过，警报大作，这不是没收那么简单，是携带危险品登机，罚款会很重。对策：1. 只买小瓶旅行装50、60毫升的免洗凝胶。2. 检查酒精含量，选择小于等于 70% 的配方。3. 湿巾用独立小包装，带10、20片单片独立装，小体积，一看就是自用，通常没问题。快速总结：10月31日之后，手提行李里这7个破财陷阱要牢记。1. 伪装的液体，蜂蜜、果酱、花生酱、牙膏等梵膏状、胶状、半流体皆按液体管控。2. 充电宝超量，多数标准为每人小于等于2个，标识必须清晰，大于100瓦时需报备，大于160瓦时静待。3. 违规火种，防风打火机、创意伪装打火机、打火机油等，绝对不要藏在行李里。4. 无法开机的电子设备，电脑、平板，务必保证能亮屏。5. 粉末超量或未申报，蛋白粉、中药粉尽量托运，婴儿奶粉需随行婴儿并主动申报。6. 擦边小工具，瑞士军刀、卡片刀、金属指甲锉、防身喷雾等，一个都别带。7. 高酒精防疫品，看含量与容量，湿巾尽量带独立小包装。我知道记这些很烦，但你只要想一个问题：你愿意在家多花10分钟把包清一遍，还是愿意在安检口被罚几百上千，耽误行程还坏了一整天的心情？我的建议是，从现在起养成终极打包习惯，手提只放绝对必要的证件、现金、银行卡、必须的药品、能开机的电子设备，以及一套备用衣物，防止托运行李丢失。所有可带可不带、容易起争议、液体、高体积、粉末的统统禁托运。这才是11月新规下最聪明、最省钱的飞行方式。你还遇到过哪些莫名其妙被安检拦下的东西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血泪史，让更多人看到，一起避坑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有用，别忘了点赞，并分享给近期要出行的亲友。你这个简单动作，可能就帮他们省下一大笔冤枉钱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祝大家一路平安，拜拜。